那么，中医治疗视神经萎缩也是从它视神经萎缩的根本谈起。首先，中医它就从可以辨证论治，就像他病人是气虚的、阳虚的、阴虚的，甚至是血瘀的，或者是肝气不足的，或者是肝郁的等等，就是辨证论治，给予就是说个体的因人而异，给予中药进行治疗，同时。中医还可以给予穴位注射，那么穴位注射我们可以用以给予，就是说中药的像丹参提取物、红花提取物、灯盏细辛等等，就是中药提纯的物质进行穴位注射。同时，我们中医还有一个就是最典型的古老的就是针灸，那么我们同时可以给病人进行针灸刺激，像跟视神经有关的一些穴位，像太阳呀。攒竹呀、鱼腰呀、四白呀、阳白，甚至就是说，头皮之区的视区给头针进行治疗，同时我们就是说给予他就是说全身，甚至根据他的辨经来进行治疗，就是说太冲穴、足三里、三阴交、光明穴等等。同时在这些穴位上，我们还可以给予电针，这样电针就是说进行最合理的生理刺激。一般给20分钟到30分钟，这样的话，就是如果能中医结合西医治疗视神经萎缩，当然效果就是更好些。我们临床上经常就可以把鼠神经，像它是一种西药，但是鼠神经我们穴位注射就是中西结合，给病人进行治疗。